现在只要是标着福岛产的东西，基本上就是没有人吃的。我们一起去看一下福岛产地的海鲜和一些蔬菜。这里是福岛的西红柿，一个合人民币5块钱左右，卖的还不错，就剩了最后3个。Hello， 大家好，我是八九。最近在加拿大有位爱国留学生，他又发作了。看到自己住的宿舍大厅公告板上的地图啊，台湾竟然被当作一个独立于中共国的国家，首都是台北。心生不满的他决定怒撕台湾地图来发泄一下，带大家来看一下这段尴尬秀哈。兄弟们，今天啊，我在加拿大的一个小公寓里面看到了一个地图，哎，我平时比较喜欢看地理，我就看了一下，结果我发现呢，这个他妈的台湾居然被他们当成一个国家。你看了啊，看好了，这个带下划线的这个，是意思是首都。你看首尔它是有下划线的，然后北京它也是有下划线的啊，这是法语地图，好吧？他他妈居然把台湾列成一个国家，好吧？我忍不了，好吧？我要给他撕了。现在这个大厅没有人。就是我发现好多这个爱国留学生或是爱国中国网红都喜欢做这种偷鸡摸狗的事情啊，在这个没有人的情况下做这种很荒谬的举动，不然就是讲着中文，然后跟别人说，哎，你是不是什么呀？你是不是什么？然后说一些歧视的话，然后说，你看我牛逼吧？我敢当日本人的面用中文叫他那些侮辱性的名词。你有本事你就用日文讲嘛，你用英文讲嘛，你用中文讲干嘛嘞？是不是？那这一名爱国留学生啊，把这段影片放在小红书上，准备享受这个功成名就带来的流量，但没多久自己怂了，把这段影片给删除。原因呢，是有在加拿大正常的中国人去举报他，说，哎，你在加拿大这样是属于破坏公物或他人财产，属于违法行为，除了要赔款地图费用之外啊，还要额外被行政处罚。民事跟刑事不一样啊，你民事要赔偿人家之外，你刑事要负这个国家的法律责任。那这个行政处罚，我上网搜了一下，从5000到20000加币不等，那换算一下就是11万到46万台币之间的行政处罚，真的是非常暖心啊。粉红为了建设加拿大做出了伟大的贡献，果然啊，中华民族伟大复兴了。就你们这等怂样还想打台湾啊，撕个台湾地图被罚款就删影片。现在开放第三地持中国护照的人可以来台湾短期观光了，对吧？哎，你们这些过来撕总统府上飘扬的国旗，撕台湾各大书局的地图，因为我跟你讲，台湾各大书局的地图啊，都是把台湾跟中共国分开的。如果你再去买那种20年前的地图的话，你可能会买到中华民国秋海棠的地图。这个我估计你应该要撕更大吧。跟你们讲一个更好玩的，要去哪？去台湾警局跟军营。你问他们是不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管辖的，由圣上的军事主委、军事主席管理的单位，你去问问看。如果不是的话，你可以直接武统，不要输啦。维护中国主权是每个中国人应尽该负的责任，不要怂啦。到时候就让你看看台湾人被惹毛之后是怎么跟你温良恭俭让的哈。还有一点非常搞笑是什么呢？中共即将修改治安管理行政法，这里面的草案提到了非常多点。我罗列了2个重点带大家来看一下，这2个是重中之重。在公共场所或强制他人在公共场所穿戴佩戴有损中华民族精神、伤害中华民族感情的服饰、标志的制作、传播、宣扬、散布有损中华民族精神、伤害中华民族感情的物品或言论者，这些人啊，都会被处以5日至10日的行政拘留跟1000至3000元人民币的罚款，情节较为严重者，处10日至15日的行政拘留，并处以5000元以下的罚款。我就问一下，什么叫做损害中华民族精神、伤害中华民族感情？判定标准在哪？我从来没看过一个国家可以把伤害一个民族的感情列为违法的行为。还记得去年啊，我分享过有一些中国人啊，在路上穿日本的和服，或是你们中国举办的夏日季动漫展，穿的这些 cos 日本的服装，对吧？被粉红给举报了，现场还被公安给带走了，强制拘留几个小时后放回。这些啊，是属于国家违法的行为。
因为你没有法源依据。但这些穿着和服被抓的中国人啊，也无法申请国赔，公检法都是党的人，你怎么去申请呢？而且他们也知道我没有法律去抓你，但我说了算，因为我是人治国家嘛，你怎么会在一个人治国家跟人家讲法呢？党听到了，所以党现在立了这个法，一旦这个草案过了啊，你在街上穿和服，只要执法者或是粉红认为对你穿和服就是损害中华民族的精神，我是中国人，我是中华民族，我因为你穿和服我感情受伤了，我玻璃心了，不好意思啊，你就要被行政拘留跟罚款。我问一下，贵国的人心有多玻璃啊，穿个衣服戴个首饰你就破防了，泱泱大国5000年的历史心里容不下一件衣服跟配件，你们天天跑去欧美日韩穿汉服，你们耍牛逼的，却不准他人在中国穿和服或是穿其他你所谓的伤害中华民族感情的东西，这个是没有一套标准的。今天党说这个人啊，你把他印成这个小熊维尼啊，就是伤害中国人的感情，他就是伤害中国人的感情，即便这个人不是你啊，每个中国人应该都要被他代表，所以你违法。建议各国啊，应该要立一套特别法，专门对付支持中共来到他国的爱国留学生或是那些中国网红。在海外民主国家的待遇是这样，好，就是这些人你应该适用特别法。你今天被认证你是爱中国共产党的人，你到了美国，对不对？那你就要适用这个特别法，你就不能穿伤害美利坚人民感情的衣物，不然你就要被处罚。那你今天到了日本就改成你不能穿着伤害大和民族感情的衣物，你就要被处罚。当然、啊、在台湾亦是如此、哦、那这些爱国留学生、啊、在海外游行抗议，诶，我们就搬出特别法的中国版本来对付他。谁准你在海外在我们国家游行抗议维权的？你要维权就应该比照中国处理，下跪维权、哦、维权我要把你解放，我要派出打江山部队毫无理由的把你 A 死，这不是你们粉红喜欢的待遇吗？你们不是想让世界都变成共产主义，让台湾成为你的一部分？那 OK 啊，那你们这一类人啊来台湾就应该适用特别法。到时候你们一定会说什么啊，你台湾不是标榜着民主自由吗？你怎么可以用这种迫害我人权的法律来对付我呢？如果你这么说就代表你承认了中国没有民主自由，对吧？因为我们用的特别法就是参照中国来对付你的，所以台派的立法委员啊考虑一下吧哈。最后再带大家来看一下中国网红是怎么在日本造谣的。给你们看一眼最真实的日本生活啊，海鲜已经卖不出去了，开始贴打折的标签，其他的商品都是原价，而且也不打折，只有现在的海鲜开始贴打折的标签，金枪鱼开始打折，虾和鱼这一块全都开始打折，都没人买。现在日本所有的商品啊都在写产地，避免他们群众买到了福岛县的产品，现在只要是标着福岛产的东西基本上就是没有人吃了，一到海鲜这边又是没有人了。我们可以发现这些粉红在玩时间差，我相信任何一个国家都是这样了，你到越晚的时候你的一些肉品海鲜都会打折，对吧？快要卖不出去的东西你会打折，因为它这个保鲜期快过了，中国应该也是这样吧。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粉红啊利用时间差跟剪辑的方式啊，先去拍人家上架的，然后再说你看没有人买，然后最后再拍那个人家打折的商品，然后说你看如果不打折就卖不出去，重点是有人信啊。我们来带大家看一下在日本看不下去的中国人是怎么反击的。好，我们一起去看一下福岛产地的海鲜和一些蔬菜有没有卖出去。前面这里呢是一些鱼类和一些生鱼片，有打折但是并没有打到半价。然后我们再去看一下福岛的蔬菜，这里是福岛的西红柿，一个合人民币5块钱左右，卖得还不错，就剩了最后3个。然后这边是福岛产的一些黄瓜，也卖得还不错，和平时差不多。最后呢，我们再去看一下卖盐的地方，看一下有没有囤盐的现象，买的人并不多，也就是和平时是一样差不多的。我就纳了闷了，说国内和日本有信息差就算了，某些在日本的华人，你也是唯恐天下不乱吗？为了流量，为了迎合别人的口味，说假话，说什么日本人不吃海鲜了，都打折了，什么不买福岛的产品了。没国内的人不知道，你在日本的你也不知道吗？排核污水之前哪天晚上不打折了？那玩意儿保质期短，不新鲜了谁吃呀？所以在中国应该是这样子哈，保鲜期过了，快过期了，不打折，原价卖，甚至高价卖，是吧？是不是这样子啊？最近还有一堆中国的博主在说什么，
日本呢、啊、收买了世界原子总署，因为日本有给钱呐、啊，这个证据都抓出来了，对不对？但是我们可以发现，这明明就是会员费啊！像是中共国也是世界原子总署的理事会员国，中共就交了5232万欧元，外加845万美元的会员费。哎，你这远比日本缴的费用还多。那我问一下，是不是你们收买了世界原子总署，让他们准许日本排放废水？那这样就是你同意的咯，你同意了，你在国内又带要反日情绪，那你才是最大的始作俑者。你们这些啊爱国博主啊，怎么不敢拿这两个证据出来骂呢？而且世界原子总署的技术部部长刘华，他也是你们中共国的官员，以前更曾经在你们中共国担任你们的核子能源的署长，是官啊，他有党证的。我们还可以看到福岛的空气吸收剂量是0.041到0.043之间，换算成中国用的单位，那就是41到43之间。我们看一下中国核电站附近的标准，从81到120都有，尤其是大牙湾最为严重，是日本的2到3倍。所以你们怕一个41的，你们不怕一个120的？难怪有人会发文说中国的辐射是对人民有身心健康的，跟日本的不一样。今天影片到这里结束，喜欢这个内容不生气的一定要把我封锁，我是八九，下次见了，拜。